从北一女到史丹福的 MBA， 担任过数家知名企业和外商公司的高阶主管，目前是 Google 台湾香港区的业务总经理。张成秀这位业界人士眼中的杰出女性，摊开她的履历表，就是一幅台湾企业精英的完美速写。我今天代表的不是 Google， 我今天代表的是我自己，是一个奋斗一生却从没有放弃妈妈的女儿。然而在卓越成就的光环背后，张成秀却有一段令人意外的坎坷童年。父亲破产自杀，哥哥送进精神病院，很难想象这样惨绿的成长岁月居然造就出他开朗正面的处事态度。他的故事充满动人的泪水，而透过他的积极向上，如今泪珠都幻化成一颗颗美丽的珍珠。非常荣幸能够邀请到成秀，借由你的第一本新书《从女工到 Google 总经理》，我们能够一窥你成功的秘诀。成秀，你在遇到贫穷之前，其实你也的确过过一段小公主的生活，对不对？没错，其实我的确很幸运，在这个小时候，因为爸爸开工厂，然后又是做小孩子最喜欢的东西就是玩具，所以有非常多各种新式的玩具，国内都见不到也买不到，所以那时候每次带到学校就是非常拉风，同学都这样子蜂拥而至，然后都在流口水，所以当然人缘也就很好，所以那个时候的确是非常优渥，然后觉得走路都有风。就像我们刚刚讲，他其实是外销为主，但是呢，外销之余，他也在那时候台北市很繁华的一条路叫博爱路，在那上面开了一家百货公司叫孔雀行，那是台湾第一家针对儿童，而且是蛮高档的，从服饰到玩具都有，所以他那时候就已经有这样的旗舰店，又有外销的产业，所以算是做得相当的成功。所以可想而知，你说从服饰到玩具，你一定都直接可以享受得到嘛？可以这么说，对不对？然后家里的状况又不错，可是到什么样的情况，后来他的事业急转直下？对，其实这样讲来真的很有趣，就是跟石油危机有关系，因为玩具主要的原料是塑胶，塑胶主要又是从石油提炼来的，所以是直接挂钩的。那但是那时候像外销为主，都是做所谓的这个预先接单，比如说圣诞节的大单子，早就在当年的上半年就接单，接单的时候根本没有预测到成长会三级跳，所以接的单子后来出货，每出一笔就赔一笔。所以那个时候，因为原料的价格，原料价格对，可是你也不可能去改报价。那你不出货，你拒绝出货的话，你的所有的模具，固定的成本、厂房、投资设备全部都投下去。所以后来就是都周转不灵。那也很可惜，因为以前并没有所谓的金融避险的商品，也没有中小企业融资方案帮助企业度过类似这样的难关。所以其实我那时候就觉得，就是很像那个悲情连续剧，急转直下以后，就是我爸爸从创业英雄变成狗熊，还变身陷囹圄，就是还锒铛入狱，所以就是整个非常的 downward spiral。你那个时候才，我那时候可能才，其实那时候真的很小，应该是小学一年级或是幼稚园，应该小学一年级的时候。你印象最深刻的是，我们每个周末都要去漫漫长路，去龟山监狱，妈妈带着你们去看他。对对对对，我印象中就是那样。长途跋涉以后就看个15分钟，你知道，你也知道，就是隔着玻璃，然后互相讲一些家常的对话，所以那时候印象真的很深刻，是一个这样的，对他来讲真的是一个很大打击，对我们家也是仿佛从云端掉到泥沼一样，真的是。但对你们三个孩子来讲，本来是人见人羡的小公主、小王子，对，但一下子变成这样子，好像有人上门讨债，对不对？对，你们有没有实际被碰过，就是说？被人家觉得用不好的话，去辱骂或是被瞧不起的眼光，是我那时候还碰过，就是比较真正第一线哈，面对债主啊，其实我一定要提，就是我们家巷口杂货店的郭老板。因为他，因为我妈妈每次都柴米油盐酱醋茶缺的时候，实在是没有钱买，就只好去赊账，那赊到实在大人也不好开口了，就派我，反正我对不对？小不隆咚的，然后天真烂漫的就给他一个微笑，说：“啊，郭老板、郭叔叔，我们家需要那个米，或者我们家需要酱油。”那每次虽然很无奈，拿那个很长的记账本漏漏等跟我说：“哎，已经这样赊到不能再赊。”但是我还是很无辜望他，他就还是递给我那瓶酱油，让我快快乐乐回去。所以，然后最后我父亲去世以后，他你知道一般人可能就会开始上门来说，
你一定要还了，对不对？没有再通融的余地。可是他反而是想到一个非常非常有创意的方式。他说：“哎，妹妹，你功课不错，那时候小学五年级。”他说：“这样好了，他两个小孩，一个三年级、二年级、低年级，那个时候的学生。”他说：“你功课不错，来帮我们小孩看功课。”然后用这样的方式，让我小学五年级，可能我是记录保持人最年轻的家教，就用这样的方式来还清这个杂货店的这个赊账。所以我觉得，其实讲到债主的嘴脸，我非常的感恩。好，我们碰到即使有负面的部分，我妈妈承担了。你们三个兄妹，跟父亲的关系怎么样？简单来说，大哥跟二哥跟父亲的关系是紧张的，是剑拔弩张的，因为父亲是传统的爸爸的形象，很严厉。那有事情不对，就是当然就是体罚，那就皮带一抽哈，就其实蛮那个，基本上关系是比较冷淡的。他们两个是跟我爸爸是剑拔弩张，那我是很疏远跟冷淡。从小到大，他好像只送过一次上过学，就这么一次。那一次是让我刻骨铭心，我一辈子都记得，因为他是大手拉小手。那我还记得，因为我那时候还在，因为还很小，应该是幼稚园或是小学低年级，所以他又是180公分高，所以 literally 是我在吊单杠，我的手就这样子一路上被他这样拎着哈。那我这样子就差点没踮脚，手酸得不得了，但是我的心里甜得不得了，因为我觉得他第一次特别为我做一件事情。但是你父亲在你11岁那一年，却选择用一个很特别的方式离开了你们，非常特别。可是他选择的这个方式，又不像一般自杀那么简单。对，对，这就为什么其实我们花了几十年才了解他的苦心。对，他那时候是在导火线，其实是那时候他出狱了，然后当然也是东山再起又不行，所以他其实抑郁很多年。然后在民国64年1975年，1975年12月4号，那个导火线是福特美国总统，那时候现任总统福特他去访问大陆，所以那时候其实报章媒体大幅报道，就说中美断交可能。关系就还有所谓的中美正常化，两个中是不同的中，其实可能不远了，因为基辛格也去了，福特也去了，基本上可能已经成定案。所以那时候对台湾冲击有多大，没有人能够知道。所以其实就在那个事情发生以后4天，12月8号，我爸爸选择在上班时间、交通尖峰时间，在当时最繁华的中华路2栋3楼，他选择跳楼自杀。然后他口袋里面有个遗书，就是他基本上为国事忧心，然后他用死谏的方式来抗议，好抗议整个国际社会对台湾的不重视跟我们人民权利的忽视。然后他当然有提到对不起、欺小等等的。1975年的12月，大概是张成秀度过最惨淡的一个冬天。父亲选择跳楼离世，留下许多未解的难题。对一个才11岁的小女孩来说，太多的疑问和不谅解从此伴随着她成长。面对父亲这件事，便成为她人生一个很艰难的课题。她父亲的这个事情对她一生有一个很大的影响，就是她因为这样子很重视家庭，那她也因为这样子，她承诺，我想她在她从怀孕的开始吧，大概就承诺一定要给她女儿一个很完整的一个完美的一个家庭，所以她这也可以就是说解释为什么她后来就是愿意从职场上突然的离开，然后投入很多时间在家庭里头。我觉得可能这还是她父亲带来的影响。一直以来她都不能原谅她父亲，她会觉得说，爸爸为什么要自杀？为什么？在年轻的时候，他念那么好的学校，那么光鲜的外表，可是回到家里面，竟然爸爸自杀，那妈妈就是去做佣人，做清洁工。特别是那种来自于亲人之间的羞耻感，我不知道他是怎么处理的。因为我弟弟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例子，弟弟是因为家里面有这么多的变故，然后他必须要承受这么大的压力，跟社会上那么异样的眼光，包括他在外面会跟那些不良青少年，他要争取那个认同，然后最后是失败的，然后他就必须要
把自己压缩，然后退缩到一个失常的那个状况里面。我想我妹妹是非常困难的有一段时期，因为从我父亲那边你不可能得到完全的父爱，或者说一个比较缓慢的父爱。那我的母亲本身不是不爱我们，但是他必须要去挣扎，去应付很多现实的状况。我相信我妹妹能够度过那个困难，是因为她相信有位神在爱她。所以后来在报纸上面所刊载的这则自杀新闻，其实是用爱国义士的头衔，对，来称呼您的父亲，对不对？对对。那其实当然小时候并不懂，然后小时候只觉得很荒谬，只觉得就是说人家去大陆，去大陆嘛，那我们生活还要过，你干嘛把我们抛下不管？那因为他的走，他一直是我们的全家的支柱，所以他的走让我们觉得，所以我说失护哈，失去依靠。我那时候小时候念书，失护失去依靠讲得真好，真的就是那种感觉。所以那时候其实不谅解的，对，直到多年以后，我妈妈才有一次悠悠的跟我说：“你知道吗？其实爸爸肝病很久了，因为他喝酒应酬多，肝一直痛。但是那个时候已经家里都是度在，对，都是靠借债度日，怎么可能再去好好的做医疗？所以他那时候，所以妈妈的猜测是，他那时候其实已经知道自己来日无多。”那与其浪费家里的钱，也还不如用一个方式，还可以给我们留点退路。所以他这样的死法，让我们后来还可以，有时候写写陈情书，还可以有一些补助。对，其实那一段时间对你们小小的孩子来讲是很难面对的。你说债主不认识的就算了，你认识的，你曾经爱过的亲人，也用一样的眼光对待的时候，这是很难去面对的。父亲一过世之后，马上就还是有债主的压力嘛，对不对？对对，而且生活的压力其实是每天都要面对的。对，所以像刚刚我哥哥跟嫂嫂他们都有提到，我妈妈是去扫厕所，啊，是做非常非常下贱的工作，是很不容易。但是我觉得也像，我觉得我真的非常的非常的感恩，就是在我很年轻的时候，高中的时候，我就有机会认识神。对，那就像我大哥讲的，其实我在那边透过弟兄姐妹告诉我有一位主耶稣，而且让我知道他爱我，没有条件的爱我。妈妈很辛苦的去做佣人，做下女，去帮人家扫地哈。对，扫厕所也好，洗碗，对，什么都做，什么都做，而且做到其实他已经是身体都做坏了，做坏了，对不对？对对。我印象最深刻的一幕是什么？对，我印象最深刻的好几幕。那时候我还小，那时候我妈妈就是那种每天，不要讲鸡鸣则起，她可能就每天4点就起来，因为她坚持早餐都是要现做，而且人家早餐是清粥细小菜，对，就很简单。他说不行，我们都在小孩子，三个小孩那时候都在成长阶段，他早上是至少三菜一汤白饭 ，OK。所以你看我两个哥哥都183公分，我也不矮。他是家境再怎么困难，他一定要给小孩子最好的，然后晚上还要去洗衣服。那我因为是最小的女儿，而且也是唯一的女儿，我就跟他很亲，我说就黏着他说我要跟他一起去。但是我就记得那时候就在旁边陪他，然后就听他很有节律的拍打着衣服的声音，然后那时候就仿佛就是大自然有一种无言的抚慰的力量，陪着我们，默默的看着我们，给我们力量。所以那是我直到今天我还是刻骨铭心的回忆。你小学，你刚提到5年级就开始打工嘛？对，因为你想要你去杂货店社长，对，然后也可以稍微帮助一下妈妈的这个辛苦。其实对你来讲，在念书不是问题，你够聪明，你很厉害，感谢主。但是能不能继续念上去，却碰到了很大的阻碍。这恐怕是一般家庭很难去想象，说我孩子考那么好，当然很好啊。你那时候居然有亲戚的压力逼你去念商职啊？
对，念那个师专跟对，没有错，对，因为那时候基本上就是什么可以考的都考，然后也非常感谢主，什么都考上。那当然就是说，其实我并不怪那些亲戚朋友。那事实上，因为商职，事实上师专是很好的选择，学费全免，然后出来以后有一个保障的工作，所以的确是一个对我们家来讲，虽然是可以让家里面稍微喘口气，但是我也不知道那时候是哪里来的这种。勇气也好，执着也好，就是我那时候就跟我妈讲说，我想要念北一女，因为我觉得我 I can do more。然后我事实上在爸爸一去世那一年，我就立了两个目标，一个是北一女，一个是台大外文系。所以那时候我就跟我妈妈讲说，我可以念到北一女，我也可以念到台大外文系，就有这样的信心。然后，但是当然还是现实的压力很大，因为我记得一开学就要5000块，其实是非常大的一笔数字。那 again， 我生命中一直有恩人出现，上帝总是派了天使过来，那就是我国中的导师张丽华，他非常一路都非常关心我的功课、我的家庭的状况，然后他就跟我妈讲说，他说张妈妈，成秀不是不能念，如果不能念就师专，这样也很好。他说他可以念，他可以绝对将来不止于此，然后他就留下了一个信封袋，里面就是我第一学期注册所有需要的钱。那可能是他微薄的教师薪水，可能好几个月的储蓄，但他什么都不说就这样走了。然后多年以后我想要加倍的还他，他不肯。他也是基督徒，他说我当初坐在你身上，就是知道你有潜力，将来可以坐在别人身上。不过父亲在这样的一个事件，对你们兄妹三个人的这个成长压力，在你的身上我们所看见的就是说，好，我要好好的念书，对，我不要人看不起，我要我妈妈过好生活。可是这样的压力加注在你两个哥哥身上呢。因为二哥其实，我在书中看到，其实他是你们家比较属于灵活、非常聪明的、机灵的，对。所以在那个压力之下，他用了另外一种方式去面对、去发泄。对，其实我觉得这对我俩都是奥秘哈，因为我也不太懂，我也在想说为什么大家走的路会这么不一样。因为小时候其实爸爸最疼爱的是他，对，虽然也拿他没辙，对，但是后来爸爸去世以后，他选择的方式就像我大哥描述的，他去争取一些小团体的认同哈。我还记得他那时候就穿得很趴，紧身衬衫，闹喇叭裤。他希望，但你可以看得出来，他其实是努力想要争取认同。对，因为那个年代，如果很不幸你没有好好念书，被颠到放牛班，大家对你的眼光是完全放弃的。对，所以他必须在那个完全不受肯定、没有自尊的情况下，他去找一个小团体去争取认同。所以我觉得那其实也是一种找出路的方式。所以其实我小时候我也很不谅解，但是我现在回过头来看，我都可以慢慢体会他为什么会那样去做。所以你刚开始说你对父亲有很长一段的这种不能谅解，说你把我们丢着之后，你看妈妈这么苦，这么辛苦，身体搞坏了，我这么小，我要去打工赚我的学费。对，二哥年纪正好叛逆期，然后你让他变成狂飙时期，就对，进到精神病院。你后来是怎么跟你父亲终于和解的，在心里？因为其实是在回来抢救我妈妈，我妈妈车祸变成植物人以后。然后我记得有一天，我大哥跟我讲了一件我从来不知道的事情，就是我爸爸自杀当天早上，他其实是特意一大早出门跟我大哥一起，然后邀他一起搭一段公车。我听完我泪水决堤，我突然可以懂他的心情，他其实很爱这个家，连最后一段路他都会很想跟他的长子再抓住最后几分几秒也好。我非常难过，因为这个时候的我已经自己当了妈妈，我才能够体会一点她的感觉。所以在写这些书的时候，我把一些我书里面提到是尘封的过往，也对我来讲都是一些禁忌，对我以前来讲是 taboo，I don't want to touch them。但是现在把他们重新整理组织以后，发现这些碎片拼图出来的，居然是一个我很仰慕的爸爸。因为我后来看到他这么有创业家精神，他这么聪明，那时候就开发了很多台湾没有人可以开发的模具，
所以他才会当上台湾第一届同一玩具同一个工会理事长，还有跟李国鼎的合照。我后来拼凑出来才发现 I admire him， 然后我才发现原来我这个人后来会走高科技产业，我很喜欢试新的东西，你叫我买贵的包包我舍不得，但是我很舍得买最新的手机。后来发现 It's him in me， 原来我身上流的就是他的血，喜欢创新，那永远敢于去挑战，好，永远去 push the envelope， 我就是他的一部分。所以我后来才发现这样的拼图出来他很难得。他早期像很多伟大的中小企业主用经济帮台湾拼外交，用经济奠定了台湾的基础，后来用这种方式，用这种姿态替我们留一些后路。所以我后来才觉得我没有理由可以不原谅。的时候最为人津津乐道的就是那个 Windows 95上市非常的成功，是，可是过程中压力非常的大，非常大。刚听到说哦，你工作这么长的时间，但是你竟然可以做到你不发怒，而且你不烦躁，对，你怎么会有这么好的情绪管理？我其实自己做不到，我是靠那个。对，其实我很感谢神，就是我刚刚提过，我高中的时候认识神，然后多年来尽量保持每天读经祷告的习惯，虽然还是有中断啊，好，我也有的我的软弱的时候。那所以其实每天我觉得我把它比喻成我心灵的洗澡时间。好像有很多朋友问我说你怎么做得到这么忙，我说你每天要不要刷牙？要啊。你每天要不要洗澡？要啊。这就对啦，这是你心灵的洗涤。所以对我来讲，每天早上可以读圣经，不管再怎么忙，我即使是坐计程车的路上，我都可以去看圣经。那我通常就觉得神都很非常体贴的，就给我当天需要的粮食。有这样的勇气，决定要出这本书。对，我觉得基本上就像我之前有跟我朋友分享，就是我希望这本书可以做到四个字，就是容神一人。我希望可以荣耀神。其实可以走到今天，我并不伟大，我妈妈非常伟大。那我妈妈也是基督徒，那其实后面有一个神，他带领我们的每一步。那所以我也希望眼泪不会白流，光是滥情没有用。那所以我希望可以让大家看到，即使碰到这样的情况，一样总有办法可以想。神爱我们，他一定要在患难的时候，他让不给我给我们遭各种试探的时候，他都会给我们开一条出路。所以我也希望，观众朋友不管碰到什么样的状况，都可以记得我妈妈讲的，总有办法可以想。然后他可以知道有个神爱他，一定会带他走过死荫幽谷，然后带他到溪水旁、青草地上可以安歇，然后一生一世都活在神的慈爱里面。